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我的频道。今天跟大家分享，就是如果你要带手上的小布要上飞机的时候的一个打包。一次我会利用 IKEA 的令把的这个袋子来装我的这个自行车。那在打包之前，我们先观察一下这车，我们必须要再做什么样的一个防护啊，在运输中会比较不会受到这个比较大的伤害哦。首先我们来看这一面，因为基本上，这个自行车你要上飞机，它一定是放平的。那放平的话，就有两个可能性，一个是左边，或是另外一边哦，会直接这个放倒。那我大概看了一下哦，像这一面的话，它比较有可能会被压到的，因为基本上这个是小布的原来的折叠设计，它设计比较好，就是这些变速结构它都是在中间的，它没有在外面，所以基本上变速结构影响的部分比较少。比较怕就是你外面这一压有什么东西会受到损害。那我看到我上次看这一面的话，基本上我比较担心只有这个变速器，你压它的时候是不是会造成变速器被压坏了 ？OK， 这是这个防护的重点。那另外一边放倒的话，接触垫面它是这一个部分跟这个部分，在这一面放倒的时候，我比较担心有另外一个，就是我比较担心这个挡泥板的这个钢丝会被压扁，到时候会造成这个挡泥板变形歪一边，然后会去干涉到你的车轮，所以你骑起来的时候就会干涉到。我已经处理了，大家看得到这边我做一个泡棉套在这里，还有这边有一块，还有另外这边有一块。那这三个部分主要就是让你倒下去的时候，可以把这三块部分架高，然后避开这个变速的手拨，去直接压在这个地上的。那我们再看另外一面，另外一面的做法的话，刚才提到我想要把这个部分，这个挡泥板钢丝能够避开。那我的想出来的做法是我做了一个这样子的一个东西。它是可以套在这个车轮的那个六角的螺丝上面，然后增大它的高度，然后要增大它的接地面积。那增大它的接地面积，主要是它倒下来的时候不要把汽车带给捅破了，因为这个东西还是怎么讲，它的面积比较小，施力对这个斜车带的施力的时候，有可能会把带子给弄破。我把它换上。那同样这一块的话，它到时候是，如果它放倒的话，它是接触在带子上的。那这边是有很多尖锐的部分哦。那我的做法是，可能可以套上袜子。然后有一些人会建议你在飞机运送的时候是把这个吸扣最好拆下来。但是我稍微观察一下，如果你把它拆下来的话，它这边是还蛮尖锐的。那我怕它第一个会划破这个斜车带，我的想法是说，那我把它保留，然后把它锁紧，就是就算你碰撞也不会是因为它没有锁紧，有个长度，然后把这个东西掰歪或变形。哦，这边这个也是把它锁紧。然后我希望它在两边，不管是哪一边，这个放倒的时候，它能够接触更多的这个接触面积的话，那我的想法是把这个椅子转成这个方向，那它就可以多提供一些，到时候放倒的时候，它可以提供多一点支撑。最后不要忘记这个前后轮要把气放掉，因为在高空的时候气压变化。OK， 我就放到这个 IKEA 的定把的袋子里。这边 OK， 没什么问题。那装起来的时候，我是会再放一些衣物吧，我要放到塑胶袋，然后再挡在里面，当做一个缓冲。这样就打包好了。我主要刚才放的一些衣物是主要是垫在这两边，做侧边碰撞可以做一个保护。
是用大件行李托运的话，它会用专人帮你推出来，它不会上那个行李转。OK， 现在到机场外面，然后就展开了。整台车看起来没有什么问题。那这样我把这个袋子收起来，就可以准备离开了。这是18块的莆田卤面，这是这边的名产。